欢迎收看频道 DH 娱乐新闻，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涵盖以下内容。没想到2023年8月到来，30岁的杨紫就这样拯救路人缘。演员们的口口相传，神奇又真实。这些年来，演艺圈已经成为褒贬不一的地方。在艺人的职业生涯中，无论从始至终是否从事演艺事业，都难免会受到抱怨和质疑。在成名的路上，除了被人仰慕，也会面临质疑。如果舆论处理不当，1个月的时间就足以改变艺人的公众形象。目前市场上有2位女演员的声誉处于2个极端。在许沁这个角色出现之前，王楚然给人的印象就是一朵卑微而美丽的小花。然而，当他饰演许沁这个角色时，他和许沁却被贴上了疼爱老婆的标签，暴露了他的性格缺陷。他在评论区和商界引起争议，新剧播出后，观众的愤怒并未平息。但杨紫却恰恰相反，《长相思》的播出证明了他当年被嘲笑的言论的正确性。2023年8月，他凭借饰演逍遥一角，成功扭转口碑。杨紫否认《长相思》是偶像剧，并在与粉丝互动的直播中被调侃，并接下逍遥一角，遭到了一些嘲笑。有网友表示，多个男人爱上一个女人的故事不是偶像剧吗？这完全是一部儒家戏剧。从这条词条的评论来看，大家对杨紫版逍遥的期待并不高。其实，在饰演逍遥之前，杨紫就已经饰演过锦觅燕丹这样的仙女角色，她在仙侠剧中已经有一定的记录。因此，离开之前的剧组后，他并没有立即选择转型，而是继续拍摄奇幻背景的《长相思》，这让很多粉丝难以理解。虽然他已经30岁了，但大家都期待他能够向更高端的演艺事业迈进。不过，对于杨紫来说，他知道自己的优势在哪里。与其为了满足大众的期望而在自己不适合的领域苦苦挣扎，不如在自己有信心的领域一步步取得进步。逍遥这个角色只是他以优等生的身份提交的一份高分答题表，一时冲动，他决定加入《长相思》。他连续看了前10集，剧情很吸引他，所以他决定出演这个角色。进剧组之后，他把所有的剧情都看完了，才知道逍遥这个角色有多难。他只能保持清醒，将细节和情感融入到角色中。表面上，逍遥是一位贵妃，但实际上她的一生却充满了悲剧。他曾多次受到伤害。第一，他不是父母心中最珍贵的存在，父母双方都为了自己的利益而斗争，所以才能够在他年幼的时候离开他。其次，他的身份很危险。身为妖族之女，当他从玉山恢复原形后，蛮荒世界中想要杀他的人络绎不绝。尽管他从未伤害过他们，但他们却将发生在他亲生父亲身上的一切归咎于他。第三，他经历了许多磨难，看清了人性的丑陋。失去了威严的名号后，哪怕他在清水镇过着平凡的生活，也会被欺负、被羞辱，甚至无法反抗。香柳能打他几10棍，轩轩却差点把他的手打残。阿念像玩物一样戏弄他，他却只能笑着忍辱负重。第四，他面临情感冲突。流浪久了，他本该变得坚强、冷酷，但因为生性善良，所以他不能袖手旁观。于是，他救下了垂死的涂山烬，从此开始了他的余生。一个如此轻易被名利抛弃的女主角，怎么可能受到大家的喜爱呢？杨紫原本的话并没有错，她确实理解逍遥的难处。为了更好的共情，她把这个角色演绎得淋漓尽致。《长相思》的成功并非偶然，人们注意到了杨紫的微妙变化。通过细节的把握和情感的投入，杨紫把逍遥演得淋漓尽致。他的努力和专注得到了观众的认可，令人钦佩。文章的最后，让我们留一个悬念，一个问题：演员的口碑是如何形成的？在演艺圈，人们如何看待演员的表演和人物塑造？你认为真正理解角色并用心扮演的演员会成功吗？至于王楚然和杨紫，他们的不同选择和表现能否说明呢？是否会改变观众对他们的评价？在一个充满赞誉和怀疑的世界里，哪些因素决定了演员的声誉？这是一个令人费解、值得深思的问题。那么，让我们一起等待，看演艺圈的发展，看演员的表现，寻找这个谜题的答案。长相思，听懂了杨紫的话，才明白为什么逍遥最终选择和涂山烬一起退役。近日，
杨紫主演的新剧《长相思》成为热门话题，引起广泛关注。该剧通过合适的选角和出色的演技，成功为观众打造了一段引人入胜的爱情故事。女主角逍遥与4位男主角的情感关系构成了剧情的核心。这种1v4的情感关系不仅增加了剧情的复杂性和悬念，也激发了观众的兴趣。每个男性角色都有着独特的魅力和故事，为剧情增添了更多亮点，让观众能够更积极地投入其中。逍遥是一个坚强的女孩，她与轩轩、香柳、涂山烬、凤龙有着不同程度的感情关系。小瑶一直希望能找到一份长久的陪伴，摆脱孤独和寂寞，而她和这些男主之间的羁绊和选择也构成了故事的精彩看点。逍遥是一个从小就缺乏爱的人物，他一直在追求安全感和真正的陪伴。小瑶反复试探涂山烬的情绪，试图在涂山烬身上找到寄托和安全感。涂山烬和逍遥之间的情感关系显然是非常特殊和复杂的。对于涂山烬来说，逍遥不仅是爱情的对象，更是他生命中的稻草和精神支柱。逍遥在涂山烬的生命中扮演着重要的角色，他给了他温暖、陪伴和精神寄托。涂山烬深知，如果没有了小瑶，他的生活将变得毫无意义，所以他竭尽全力保护小瑶。即使他和未婚妻已经结婚了，他也时刻提醒小瑶要遵守诺言。涂山烬的温柔、善良、善解人意是吸引小瑶的重要原因。这种内心善良、温柔的性格，让涂山烬在逍遥心里显得独特而有吸引力。涂山烬的温柔和善良并不是缺点，而是他的优点之一。就算他不喜欢防风异影，他也不愿意直接解除婚约，伤害他。这种关心和善意，正是涂山烬的真实写照。他愿意在力所能及的范围内帮助别人，关心别人的感受。这种善良让他不是一个充满阳刚之气的英雄，而是一个具有人性光辉的人物。逍遥之所以欣赏涂山烬，正是因为他的优点。涂山烬的温柔和善良在他眼里是可贵的品质，这让他们的关系更加温柔。涂山烬是一个有内涵、感情有深度的人，他的性格很适合逍遥的需要。这样的人物塑造不仅让涂山烬这个角色更加贴近现实生活，也增加了故事的情感层次。涂山烬的温柔和善良不仅赢得了逍遥的喜爱，也赢得了观众的同情和喜爱。他的情感选择和内心挣扎在剧情中构建了一个真实感人的人物形象。杨紫曾说过，读故事时不仅要关注人物的最终归宿，更要关注成长。杨紫提到的这一点，强调了故事中人物成长过程和内心变化的重要性。逍遥与涂山烬的故事就是这一观点的典型体现。面对命运的种种选择和考验，逍遥在与涂山烬的交往中逐渐找到了自己真正想要的东西。他学会了坚守自己的内心，不轻易妥协，不被外界的压力所动摇，最终决定去追求自己最渴望的幸福和陪伴。小瑶的成长过程并不是一帆风顺的，她在爱情、家庭、社会等各个层面都经历过磨难和挑战，但她并没有被这些困难击倒，而是通过不断的思考和反思，逐渐明确了自己的追求。这个成长过程不仅是一个关于自我认知和坚持的故事，也是一个让观众从角色成长中得到启发的过程。故事中，逍遥最终选择了抓住自己最想要的东西，表达了他的坚定和勇气。这种坚持和成长，不仅让逍遥成为一个更加立体、真实的角色，也呈现出一个值得观众学习的内心探索过程。整个故事强调人物的成长和内心的变化，让观众在情感共鸣的同时得到一些关于人生、人性的启示。4年过去了，肖战面临同样的问题，他的回答更加积极。近日，肖战在接受采访时再次探讨了偶像的意义。回忆4年前，他曾经面临过同样的问题，那就是什么是偶像，偶像的意义是什么？然而今天，肖战的回答却比当时更加积极。4年前，肖战还是一个默默无闻的小三，参加了综艺节目《燃烧吧少年》，外界对他的认识非常有限，而且他还没有成名。然而4年后，他已成为业界最知名的顶尖玩家之一。环境的变化决定了他的回答也会随之改变，变得更加充满正能量。肖战的回答传递出正能量。成为公众人物后，他明白了作为偶像应该承担的责任，选择传递正能量。4年后，肖战的回答不再只是对粉丝的感谢，而是更深层次的思考。
他认为偶像不仅仅是一位艺术家，更是一种能够给人们带来积极影响的存在。偶像的意义就是通过自己的言行举止影响更多的人，帮助他们成长进步。肖战的回答体现了他作为公众人物的责任。他了解自己的影响力，而对于这种影响力，他选择以积极的态度去引领，并希望更多的人能够从中受益。肖战的选择不仅是自己才华的体现，更是出于对他人的关怀和责任。回顾肖战过往的经历，都记在心里。然而，这只是一个序幕。成长是一条漫长的路，美丽也在这条路上。肖战的成长不仅仅局限于个人的发展，还包括他支持和代表的年轻一代的成长。他通过个人的努力和选择，不断提升自己，传递正能量，成为更好的偶像。然而，我们不禁要问一个问题：肖战的转变是如何发生的？他是如何在如此短的时间内，从默默无闻到成为万众瞩目的顶级人物之一的？这是一个悬念，但我们相信，一定有他不懈的努力和不断的学习，还有他对正能量的信念。我们期待肖战未来发展的更加辉煌，也期待更多的年轻人从他身上汲取正能量，成为他的偶像。总之，当肖战面对同样的问题时，他的答案随着环境而改变，变得更加积极。成为公众人物后，他明白了自己作为偶像的责任，选择传递正能量。他的选择不仅仅是个人的表现，更是出于对他人的关怀和责任。我们不禁思考肖战的成长之路是如何实现的，他的成功是否可以给其他年轻人借鉴？这一系列的疑问留下了悬念。我们期待肖战未来有更好的发展，也期待更多的年轻人从他身上汲取正能量，成为他的偶像。我们的新闻部分文此结束，欢迎把你们的想法留在评论区，大家一起讨论一下。欢迎，也别忘了帮我点个赞加关注谢谢大家。